各位灾包，各位韭菜，各位难民呐，大家好啊！不得了了，不得了了！柬埔寨和泰国这两个国家又打起来了，真打起来了！火箭炮开炮，战斗机扔炸弹呐！根据最新的报道，死亡人数已经超过12人。哎呀，这规模蛮大了。晚上打了一下，第二天白天又打，现在还没停呢。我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来龙去脉，大概意思就是什么呢？泰国和柬埔寨因为边境问题、领土纠纷嘛，肯定是说他说是他的，他又说这地是他的，反正吵来吵去。具体到今年局势升温了，啥情况呢？在几个月前，柬埔寨跟泰国这两个国家发生冲突，柬埔寨有1名士兵死亡。然后呢，到了6月份，泰国总理佩通坦吧和柬埔寨前首相，柬埔寨独裁国家啊，柬埔寨的前首相，就这前首相洪森垂帘听政，虽然说已经下台了，实际上是他说了算的。打电话，6月份的时候就说呢，意思就是首先啊，姿态摆得比较低。说洪森是叔叔，另外还说呢，这个是军方逞能，泰国军方逞能啊，想干嘛想干嘛。结果这个电话，所以说洪森是不地道啊，这个人做人是有问题的。洪森竟然把电话录音公开了，那么泰国朝野那就震怒啊！怎么能这么这姿态低呢？我们一定要强硬。要这总理干嘛？这总理低声下气了。所以说佩通坦就辞职了，不干了，就下台了啊。随着前几天在争议地区，泰国1名士兵踩了地雷截肢了，泰国就开始骂柬埔寨，是不是你埋的地雷啊？你故意害我们呢？这地方本来不应该再埋地雷了，因为这个争议地区啊，以前是肯定是有地雷的。东南亚嘛，我跟你说，地雷那些没有爆炸的炸弹多着呢。因为越南战争，像老挝，美国扔的炸弹现在还有很多没炸了呢。柬埔寨呢，肯定说这不是我埋的，我没埋，这肯定是这么讲的，我没埋。那泰国肯定说这就是你埋的，这就是你埋的，你就害我了，冲突了，昨天就打起来了。打起来之后，那他们都说你先开枪了，他说你先开枪了，肯定是这样，他们互相这样讲，是不是？动用了火箭炮，这也算重武器了。F-16也出动了，6架 F-16，夸夸夸上去就炸了，不得了了。现在的话，边境地区已经撤走10万名平民，感觉这个已经不是小规模冲突了，我感觉是真的要开打了，不得了了啊！我现在讲一下这个事情。自从2022年乌克兰战争以后，大家有没有发现世界不太平了？我都讲过多少回了。很多人说这第3次世界大战是不是要来了？我看快了。乌克兰战争一打，你看看俄罗斯和美国整个冷战了，美国通过代理人战争消耗一波俄罗斯了，该消耗也消耗的差不多了。中东以色列就打遍中东了，打完黎巴嫩打伊朗，打完伊朗打叙利亚，就这情况了。5月7号印度巴基斯坦又打起来了，而且他们发生的这个空战可以说是现代人类历史上现代化的最大规模的空战了。100多架飞机上去打了黑天黑地呀，不是黑天黑地，打了昏天黑地呀，真的是属于不得了了，那就是白刀子进红刀子出啊，那空战规模太大了，100多架飞机在这个两国边境战斗空域那就是上千公里，
就这个规模，不得了了。打了几天就消停了，结果没想到，你看这7月份，这才过多久啊？泰国柬埔寨又打起来了。柬埔寨呢，武器呢60%是中国的，泰国呢武器60%左右是美国的。但泰国最近10年了，买了越来越多的中国武器，坦克、VT4坦克，中国的潜艇呢，他说好像也要买中国潜艇啥的。现在他跟中国关系呢也是比较加强。简单的说呢，柬埔寨跟中国关系是那就可以说是狐朋狗友吧。然后泰国跟中国关系也在加强。为啥呢？在冷战中，泰国是美国的非北约主要盟友。泰国跟美国签订了这个相当于合作协定。美国在越南战争中，美国把司令部就设在泰国。美国好多士兵打完仗了休息，就到泰国去休息了，休养生息了，你明白吧？泰国在冷战中长期是反共前沿阵地，所以美国跟他关系比较好。等到冷战以后，美国进入全球化，跟他的关系就开始下降了。前不久泰国想买美国 F-35， 美国也不卖给他就基本上就说不行吧，不卖给你了。美国跟泰国的关系有一点像美国和巴基斯坦。在冷战中，美国和巴基斯坦几乎是盟友，关系。巴基斯坦也有 F-16啊，大量美国武器啊。因为呢，巴基斯坦敌人是印度，印度呢在冷战中是站在苏联那一边的，所以印度和巴基斯坦打起来，那美国和苏联就支持各自的这个朋友，对不对？冷战以后开始进入反恐时代，美国呢因为又需要巴基斯坦反恐，阿富汗战争嘛，所以美国和巴基斯坦还是保持比较友好的关系。最近这几年呢，由于美国撤出阿富汗，中东这个问题呢，尽量反恐什么的就也撤了，不能再在那边山洞里面跟那帮刁民打了。同时呢，美国战略方向开始全面瞄准中国，这个时候美国就开始加强和印度的关系。所以最近10年，美国又卖武器给印度，比如说C-17环球霸王，美国的直升机，美国反潜机 P-8 反潜机，美国也开始卖给印度，就是跟印度进行合作，要拉拢印度对抗中国。所以呢，美国和巴基斯坦的关系呢就开始有一点下降了。但是巴基斯坦跟美国还不是说就是敌人了，没到那个地步，他们还是处于一种关系比较好的状态啊。所以呢，美国呢在印度巴基斯坦打起来了之后，美国从中调停，就说尽量大家都别打了，该过日子过日子和平最重要，就相当于美国是和事佬，因为美国跟这2个国家呢关系都比较好，现在都是关系都比较好但是美国越来越倾向于跟印度的关系好了，而不是巴基斯坦，因为美国需要印度对抗中国。现在美国据说也要卖 F-35给印度了，大概是这情况。整个世界尤其是美国冷战中美国主要对手敌人是苏联，冷战以后美国忙着反恐去中东，现在反恐这事情也结束了，就要全面瞄准中国了。好，结果乌克兰战争一打，美国开始转移注意力，准备瞄准俄罗斯了。但是俄罗斯经过这几年一看这实力不行了，被美国咔嚓代理人战争一消耗，不行了，那美国还得重回亚太，
重回亚洲，准备这个全面对准中国了，明白吧？那你说要出大事了，不要慌啊！美国和中国这两个大哥打不起来，不要慌啊，不要慌啊，最多代理人战争，我看快了，我看是快了，代理人战争是快了，肯定是会来了，因为美国全面瞄准你了，知道吧？以前你还不是主要敌人，以前冷战中美国是拉拢中国对抗苏联，拉拢次要敌人对抗主要敌人，现在是不行了，现在是全面瞄准你了，也就是说对中国的代理人战争一定会来了，这从国际格局上去判断。但是各位啊，不要慌啊，不要慌，我看我的自由祖国啊，中华民国台湾有的人慌不得了了，哎呀，那代理人战争要来了还得了啊，台海一点问题都没有，你记住了，第一岛链一点问题都没有，如果这里出问题，那美国就要亲自上了，这都是美国的地盘，美国势力范围，那这两大哥不可能打起来了，知道吗？所以我判断中国西部边境可能会出现一些问题，我判断你自己慢慢想啊，要出问题，我判断了未来10年吧。38线呢，南北韩这边呢会不会出大问题？看情况，我估计今年估计也得闹出点事情。就是也看情况，不过他那边经常出事情，也习惯了，他那个就是一直都打打停停的，开炮轰一轰，那个太正常了。就是说，朝鲜半岛这一块问题啊，如果他太和平了，感觉也不正常。他那边经常打导弹，经常打炮，那太正常了。就像缅甸内战的呢，那没有说和平的，缅甸已经打了70、80年内战了，明白吧？所以说，美国老大回来了，等待你的将是暴风骤雨，明白吧？老大地位怎么来的？全面瞄准中国了，五毛粉红，你好日子到头了，知道吧？美国要全面遏制中国了，五毛粉红啊！你现在还反美啊？你反吧，美国要反你的，美国要干你了。你说大圣，你这真的，我跟你分析的是国际格局，我不是跟你分析个人情感，对不对？事实就是这样，美国不干你不行了，你就是最大敌人了，对不对？一看这地球还有对手吗？就剩下你了，别的就根本上不了台面了，明白吧？我就说到这里了啊，静静等待这个世界叫风云变幻吧啊，拜拜。